原来这个世界上真的有神兽，第一眼以为是特效，定睛一看却发现这些都是真家伙。流光溢彩、质感逼真的巨型神兽麒麟，蒸汽朋克风、威风凛凛的精灵辟邪，科幻神奇、充满力量的动能虎。它们栩栩如生，能跳跃，能摇头，能摆尾，甚至能吞云吐雾，极具压迫感。他就是神奇炼兽师，人称萧将军的机械艺术家萧迪。单纯做一个神兽雕塑容易，但要让神兽动起来就是一个复杂的工程。对于整个机体的强度、重心的偏移、材料的要求等一系列问题，都要花大量时间去解决。萧迪的首个作品《中华巨马》从唐三彩中获取灵感，结合现代机械，以金属、皮革、原木、琉璃做装饰。历时3年，花费3000万，画透3000多张图纸，才终于完成。既有中国马优美的肌肉线条，也有着蒸汽朋克的酷炫机械感。一经面世，便引起了巨大轰动，现在成为开封必打卡地标。除了这匹中华巨马，此后几年中，一只国潮神兽在萧迪手中活了过来。成都融创乐园的黄金巨马，武汉江滩的擎天牛21号，湖北襄阳的金甲麒麟，大连熊洞街的巨熊北北，将高新技术与传统文化的融合，快速建设城市新地标。萧迪打造了独属于他的尖叫美学，他把博大精深的中华文化从历史神话中搬出来，更形象地展现在人们面前。当中国传说中的神兽伫立在大地上，足以证明东方美学同样可以很酷。